就这么打假悍将，然后就在今天呢、韩国人因为工作的关系啊，又来到上海。我本来以为啊，上海近期啊，大概就跟反中的频道讲的一样，因为他们一直要塑造大陆的经济玩的嘛。那他们第一个目标就是在讲上海。我本来很想要清幽的走一走、逛一逛，结果各位一出来就人满为患，而且今天根本也不是什么大陆的国定假日啊。你说如果国定假日还这么多人潮，是还蛮合理、蛮正常。哇，各位看看。没有任何大型廉价的上海南京东路的步行街，而且今天这样的人潮啊，算是我近几年来非这种国定假日啊人最多的啊。你想想看，这只是这个靠近地铁口，还没靠近外滩，人就已经这样了。你们知道吗？如果一阵子没来啊，真的很容易被忽悠啊，很容易被这些反中讯息啊，真以为上海好像没人了哦。那可能我还会跟台湾朋友说，赶快趁没有人的时候来玩哦。对不起大家还是尽量选择平日，什么选择礼拜一啊之类的哦。这种人潮啊，你要来这订饭店啊也贵，需求量太多了嘛。应该蛮多人都还记得，韩国人算是第一站就来到这里嘛。那时候还是疫情期间呢。你看现在整个状况，隔了，如果这放在东京的任何一条街啊，大概就是大爆满哦。如果放在涩谷，也是大爆满哦。然后又看到好多老外，哎呦我的天哪！你看美食街。全都是人，而且啊，真的一阵子没来哦，你可以很明显感受得到啊，上海啊，逐渐慢慢要恢复到这个疫情前的这个活力的状态。而且各位，那前面那个地方，哇，因为我看着它上一年还是围住哦，今年整个开放了耶！哇，我们待会走过去看一下，远远这样看超漂亮的。而且这里整条的活力啊，跟我这个疫情期间已经完全不同了。你看这个也有电视墙了，我当时在这里隔离的时候还没有这些东西啊。你看，所以我一直在笑那些从大陆嫁来台湾的绿配啊。常常啊，有时候他们想要形塑啊，台湾虽然破破旧旧的，但是很复古啊，复古就不用更新吗？那请问一下，要讲到复古，谁敢讲它比上海还复古的，对不对？你看，这都是老上海的街头，很多招牌都有历史年份了，但是这里还是不断的翻新啊！哇，这个完全跟我之前来已经截然不同了。你看，就是这个广场。这个我之前就住在这旁边的酒店呐，每天看他在那工程，到上一年好像还没弄好，就今年你看完完全全都弄好了哦，很大呢。南京路步行街，这个我看未来啊，大概会规划成一些那种类似夜市的摊贩，或者会办一些活动因为前面就有一个舞台。最近老外的这种外网博主越来越多来到这个上海了所以啊，那些绿配还在说在台湾可以看到好多外国人好像讲的大陆没有但是你不在啊那整天只会喜欢胡说八道，还会干嘛？我都还没走到外滩呢我也不打算走到外滩的啦，就走到外滩还得了啊，吓死人了各位，这个前方的人民公园呐哇，也是人非常的多那个百货都已经一堆人在那排队买东西。当然了，反中分子要说人多不代表经济好了真的随便他们怎么讲那今天没有人，那有什么经济呢？反正听他们就胡扯一堆就够了。我现在有这个见到人潮就恐惧的恐惧症。其实各位，当我开始在拍这种大陆的整个绿化做得如何我真的当时没有仔细看上海，因为我都是在别的城市做嘛。我们都知道上海寸土寸金，单纯来观察这里的绿化，其实做的也是非常的好也没有说不好因为我们当然知道这种大城市一块土地都价值不菲嘛。那如果把这块地省下来，可以盖很多楼对不对？结果没有这里的绿化环境做的也是相当不错你看一整条都有种树然后走过来相当的舒服。因为感觉虽然旁边都是高楼大厦，但是哇，这块非常的清幽。然后看，现在有很多小朋友的一些活动那你今天不去了解全面，只了解片面，那你就可能站在历史错误的一面，到时被清算
那真的很可惜啊。所以这个韩国人，我们有任何1分1秒能让更多人看到啊，我们就努力去做。虽然我们的能力有限，但就是做嘛。我也每天发片嘛。人民广场的地铁，蛮大的耶。然后这里也蛮多吃的哦。所以韩国人顺便拍这些啊，也是给有要来上海旅游的朋友们啊，可以参考啊。因为人民广场这一站，也就是南京东路了哈，一走出来就是超级繁华。你看前面人真的还蛮多的。因为我之前啊都是经过一下这一站哦，我没有仔细看啊，我不知道原来这一站这么大，而且这里好像也有一个地下街哈。就长得跟这个台湾的台北地下街那一条有点类似啊。像如果各位要来大陆玩，不太会用这个韩国人我们之前用的支付宝啊，都可以来到这个自动贩售机哈，这里都是有。我觉得啊，现在有一些绿蛙，你的脑袋不知道被车撞还是怎么样。我一直觉得好像大陆不能用纸钞，好像已经都是全面只能支付宝跟微信哦。所以他们才会讲那很好笑言论，是说啊，大陆人民都是被监控。今天大陆并不是说不能用纸钞，好不好？而是大陆的支付宝非常的普及，甚至你连菜市场的大妈都是用支付宝、微信都可以哦。它已经普及到不行了。对啊，我有时候觉得有些人硬要去酸哦大陆的这种支付系统，因为大陆已经太进步了嘛，他硬要去酸，然后就要故意在那说，哎呀，那不会用这些行动支付的老人家怎么办？哦，其实我看了真的是翻爆白眼。哦，他不会用就付钞票，好不好？而且大陆也有明文规定，不收钞票的是犯法的。哦，其实他们也不是不收，怎么可能有钱不赚？他们现在只是找钱的问题而已嘛。因为很多人都习惯用这个，他可能他准备的零钱不多嘛，他也不是故意不找给你嘛。怎么可能有钱不赚呢？这么傻逼的问题，为什么还要一直不断的去洗呢？这里有没有跟台北地下街超级像的？这里也卖一些很多小杂货啦。基本上如果上面下雨啊，大家都可以来这晃一晃。人潮也跟这个台北地下街都差不多，非常像。你看，这种一番赏的，这个就是台北地下街，我们以前最爱去抽的哦。这种模型啊，都集聚在这啊。然后各位，刚刚我们从那个地下街啊弯过来一下，又有这种美食街哈，所以啊，基本上啊来这里玩根本不怕饿肚子。那个南京东路也一堆吃的，这里很多咖啡啊，包子铺啊，我来买个包子哦。哇，各位，这里吃的还真不少哎。它等于从地铁又连接到，这应该是百货咯，所以来玩朋友们啊，乱走啊，都有吃的哦。好，各位，从地下街走回来了哦，哇，我真的可以感受得到啊，近期真的上海啊，也慢慢快恢复到这个疫情前的状态了哦。那当然啦，平日应该人就不会到那么多。但我很惊讶是今天也不是什么国定假日，所以这可以证明啊，这些反中分子啊，常年一直在那好像要行说这里崩溃了，真的不知道崩到哪里去了哈。我看他们在继续的胡扯，胡扯都快崩溃了。好啦 ，OK， 各位，这就是今天韩国人啊非常无心插柳的一集。本来啊，真的被这些外网资讯影响啊，以为啊这里已经不像过去那么这个人潮众多，结果啊，看来啊还是得实地亲自眼见为实啊，才是最重要。我自己也是有时候也会被这些讯息影响，所以今天韩国人啊立即看到现在的状况，马上拍下来，好让大家不要再被那些反中分子影响，好让台湾朋友啊对于大陆啊有更多的参考。不是单单只听信那些反中分子胡说八道。好了，如果喜欢今天这集，记得按赞，然后帮我把小铃铛打开。如果有任何想法，欢迎在下方留言。我是大家讲，我们下次见。